都给我记住喽！发配沙洲黑石滩，那是个风一刮就埋活人，井挖3丈不出水的死地，进去了就没活着出来的。别人当我在哭，其实我在憋笑。哥，黑石滩是不是挨着盐湖，背靠红柳梁那一片？妹，你都这样了还问这个？爹娘的官身没了，咱江家完了。完了，那地底下压着的暗河，漫坡的野排菜，晒得出血盐的卤滩，在他们眼里是坟，在我眼里是金山。你这是吓糊涂了。哥，你信我一句，到了黑石滩，咱江家不光能活，还能活得比在京城横。老爷，你睁眼啊！校尉，求您停一停，我爹中了暑，再走他就没命了，给口水吧。水金贵着呢，死一个我少压一个，省事儿。要水拿东西换。那只银赞成色不赖，换半囊水，不亏你。我江家被抄的连根针都不剩，拿什么换？那是娘留给他的基因里，你做梦！哥，让开，簪子给你，水拿来。这就对了嘛，原地歇半个时辰。拿吧，一只簪子换我看清你这条命攥在谁手里，很快你就知道谁求谁。娘，您看着爹。哥，跟我来，我去找水。这方圆10里连滴泥水都没有，你往哪儿找？跟紧点，别出声。芨芨草成丛，根扎得深，脚底下3尺准有渗水。哥，挖，就这儿。出水了，妹，你怎么知道？你一个大门不出的姑娘，怎么会这个？以后慢慢跟你说。现在，好戏要开场了。我的脸痒死老子了！水，给老子水！校尉，这是摸了沙地里的痒藤吧？这戈壁的草木任人，您一路太贪，他替天收你。是你下的手！解药，快拿解药！姑奶奶，是小人有眼无珠，求你给口解药，我这脸要烂了。解药我有，可往后这条路怎么走，得我说了算。听明白没？行。第一，全家的枷锁现在就开。第二，到了前头的驿镇，给我爹娘雇辆车。第三，往后你们吃什么一份，做得到，我现在就给你治。做得到，做得到。南之河，这可咋办？家开了车有了，饭分了。第一步，站稳，别慌，都往那道沟里钻，背朝风，用湿布蒙住口鼻，挨身。姑奶奶，要不是你那一嗓子，老子这把骨头就喂沙了。从今往后，您说东，我绝不往西。同在一条道上，救你们也是救我自己。走吧，黑石滩不远了。这风口能埋人，也能埋别的东西，记着，往后用得上。发配的，点齐了，签个字，我交差。又是经理来的，人撂下，你走吧。郭屯长，江家是好人，这一路罪犯就是罪犯，经理多大的官我不管，到了枯沙屯，按我沙洲的规矩来。屯里没空屋，你们就去那盐碱滩边搭个窝棚，夜里起黑风，机灵着点，别让风把你们卷走。我连收尸都省了。这全是反盐的死地，连块菜的土都没有，怎么活呀？你怎么活让推？郭屯长，你这是把我们一家老小往死路上推。这就是你们的命，爱住不住，不住，现在就往戈壁里走，省得占地方。志和，你又想干什么？寸草不生的死地，我看见的是一座没人识货的露天盐场，外加一片管够的野菜园。娘，哥，别哭了，从今天起，这片摊我江家包了，咱的好日子才刚开头。爹娘，歇着，我去弄吃的。那碱滩里全是说不清的虫子草，你别乱吃。之和，你捡这些个苦草臭泥的回来做啥？娘，这是好东西，碱酥焯水去苦，拌上盐就是好菜。这地皮菜炖蛋鲜得很。哥，咱从经理那点粗盐呢，给我。爹身子虚，这碗最稠的，您先用。这真能吃？好吃，你们也快吃。志和，你搁了什么馅料？这比咱在京城迎宾楼吃的山珍还鲜10倍。哪有什么鲜料，是这地里的东西本就干净鲜灵，只要会收拾，怎么做都香。娘，哥，多吃点，把身子养回来。第一个吃螃蟹的人，在哪朝哪代都得先被当成疯子，我不急。
妹，这白花花的死滩，除了苦还是苦，能刨出啥？哥，你仔细看那道沟，别人眼里的不毛之地，我眼里是能换真金白银的第一桶金。这白沫沫是盐，可这盐又苦又涩，屯里人都嫌苦，是因为没人会去煮。交给我，我能让它变成比雪还白，一点都不苦的精盐。但光有盐还不够，这戈壁的天，说翻脸就翻脸。眼下这破窝脖，连一场小黑风都扛不住。咱得先有个能挡风沙、能住人的家。明天全家上阵，去红柳梁砍料。我要盖一座底下防潮防虫，顶上扛得住黑风暴的好屋子。盖屋第一要紧的是地基，咱不挖深坑，这碱滩一挖就渗卤水，把珠子直接夯进地里，底下垫红柳排架，整座屋加空，离地3尺。加之空，那不成了悬在半空的窝，能接着？红柳泡了100年盐碱，比石头还硬，还不招虫，架空才防潮，防黑风先杀。屋顶要陡，做成尖坡，黑风暴的沙打上去，顺着就滑走，受风的面小，先不动。孙毛咬合，分毫不差。我儿这手艺鲁班在世，当年为父在工部，也只会在图上画画。知和，委屈你了。你本该是京里娇养的姑娘，连种些的茶盏娘都怕烫着你，如今却抡着柴刀跟我们遭这份罪。娘，我不委屈，在京里做贵女，那命是别人赏的，一道旨就能收走。如今咱靠自己的手砍料、夯土、找吃食，这命是咱自己挣回来的。等屋盖好，外头黑风再大，咱一家也有个热炕头，这不比那座冷冰冰的江宅强？好一个命是自己挣回来的！我江怀章的女儿都有这骨气，江家的男人更不能认怂。明天接着夯！屋还没起，人心先立住了，这才是地基。饿了吧？尝尝姐姐熬的粥，粥涩起来。你这毒妇！你们当官的心都是黑的，那碱坑里的脏菜，狗吃了都拉稀，你敢喂我孙子？石头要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们江国拼命！郭屯长，你血口喷人！我没好心喂你孙子，你不识好歹！哥，让开！郭叔，这叫地皮菜，雨后才长，不光没毒，还养脾胃。石头脸黄，肚里有虫，脾胃寒，这粥最是温补。您不信，看看石头现在的气色。爷爷，肚子热乎乎的，不疼了，我还想喝。这凡间地里的脏草，这真能吃？一碗粥，撬开一座屯子的门。以前流放来的官老爷把咱屯户当下等人才，我当你们也一样。那碗粥的恩，我郭老栓记下了。这是屯里仅剩的一把糜子种，给你们。那天你那碗粥把我孙子从阎王手里拽了回来，咱沙州汉子不欠人瞧你们这几天瞎折腾，柱子还没立稳就要被黑风刮跑，大伙搭把手把江家的屋架立起来。多谢郭叔，多谢各位。江姑娘，这屋顶为啥要做这么陡啊？平顶存沙，一场黑风就压塌。做陡，沙留不住，风兜不住。记住，在这戈壁，更沙必硬别硬死，要让它过得去。知和，你这脑子是咋长的？这屋住着比京里的砖瓦房还稳当。屋有了，家就稳了。接下来，我该去把这片戈壁上真正能让咱江家富甲一方的硬通货挖出来了。盐，白得能换金子的盐，这叫滤床。木炭和细沙能把铝水里发苦的杂质、泥沙全吸走。邪门了！刚还又黄又苦的泥炉，露出来居然清得跟山泉一样。
这是盐，不苦，一点都不苦，比县太爷席上的官盐还白。老汉活了50多年，没见过这么干净的盐。郭叔，这包您拿回去给石头做菜。使不得，这白盐拿到城里当铺都能换银子。你们刚落难，正缺钱缺粮，留着自己换米吧。我们糙汉子吃惯苦盐，不配吃这个。郭叔，您就收下吧。郭叔，您见外了。昨儿您送的那2个野瓜，在您不值钱，可在我们一家快渴晕时，那是救命的水。再说，石头长身子，老吃苦盐伤肠胃。只要这片盐湖还在，这盐我想熬多少有多少。那老汉就厚脸收下了。石头，给你江姐姐磕头，今晚爷爷给你炖肉，多放盐，放着雪花花的盐。盐能换命，也能换人心。一包盐撒出去，撒的是往后10年的根基。郭叔，这几天劳您张罗，这些盐咱一家也吃不完，我想请您出面，给屯里每家每户都分1包，不多，算我江家初来乍到的见面礼。给全屯分？丫头，这可是金贵物，你真舍得白送给那些个碎嘴婆娘、糙汉子？有啥舍不得？往后大伙儿都在这片戈壁讨生活，相互扶持的日子长着呢。这盐您只管分。志和，慢点，这地方偏，除了郭叔他们来挖野菜根，没人来，小心有蝎子。哥，快跟上，晚了天黑看不清。老天爷，这哪是牛都不肯的烂后根，这是一整坡没人要的野菜疙瘩。在不会提纯的年月，糖是顶贵的奢物，寻常人1年到头尝不到1口甜。这一坡是流着金子的甜矿。哥，挖一颗最大最紫的出来，嚼碎了吸里头的汁，别吞。甜，是甜的，比过年的饴糖还甜还水灵。志和，这是啥神仙宝贝？这叫甜菜。那些个达官贵人花重金买的黑石蜜，熬的就是这种汁。哥，这一坡全是钱。趁天没黑，多挖几颗带回去，让爹娘也尝甜头。真正的硬仗，现在才刚开头。甜，真甜，竟能榨出这般纯净甜汁。志和，若效仿古法榨汁熬煮，制成石蜜冒出。爹，熬那黑乎乎的粗糖算什么本事？我要做的是比雪还白、比黄金还贵的雪花白糖。不过光靠咱4个不行。哥，明早你去请郭叔，就说咱江家要送枯沙屯一桩世代被吃饱穿暖的天大富贵。您先囤了。甜的，这是后山连牛都不肯的烂草根。郭叔，您先尝这个，它叫甜菜，能熬糖。后山那坡少说几10亩。我江家出制糖的法子，屯里出人和锅，制出的糖按份分红，大伙儿一起吃饱穿暖。郭叔，您看成不成？成，太成了！丫头，你是活菩萨转世，我这就敲钟，把全屯的壮游力都喊来。找2个最大的石碾，并排竖起，中间留窄缝，下接木槽，上鞍推杆，用老黄牛拉着转圈，前菜错过缝一压，汁就出来。撤火！黑石蜜，这是京里贵人才吃得起的黑石蜜啊！发财了，咱枯沙屯要发财了！先别急着乐，这才半成，接下来教的才是咱江家的不传之秘，把这黑糖变成比初雪还白的极品白糖。志和，你干啥？这是金贵的糖，你浇泥水全毁了。丫头使不得呀！白雪，真是白雪一样的甜糖。有了制盐、制糖这2样秘法，咱枯沙屯叫上好了哩。咱枯沙屯往后就是整个沙州最富的地界。怀璧其罪，攥着堆成山的财富，手里却没刀。一旦走漏风声，全屯都得给这罐糖陪葬。我需要一把够力的刀，一个能镇住沙州的靠山。是萧都尉巡边回来了。都尉，您出边这半月，枯沙屯出了桩怪事，来了户京里流放的官宦。那家姑娘邪门的一狠，敢吃碱滩里的苦菜毒草，还带全屯盖了座夹空的怪屋子，说黑风暴都掀不翻。最绝的是，
他不知用了什么土法，把又苦又涩的卤水熬成了雪一样白，一点不苦的精盐，还带屯户砍了后山没人要的烂草根，用泥水淋出了比经理贡品还纯的极品白糖。哦，精盐白糖，当真？属下亲眼所见，那盐比军中官盐细白10倍，那糖晶莹剔透，甜的没边儿。边军常年素手，将士骨寒，全靠盐分撑力气。糖在行军时更是救命的东西。那好，可朝廷配的盐又苦又少，糖更是连校尉都难分到几两。萧伟，人在哪儿？军爷，萧队朝咱家来了。只是这盐，这糖，是你弄的？江之苏，坐。萧都尉巡边辛苦，这是江家新出的精盐和白糖，您尝。这2样你有多少？只要盐湖不枯，后山芥菜不绝，都尉想要多少，我便能制多少。开价，边军急需上等盐糖，你按月足量供应驻地，银钱粮食，我绝不亏待江家。都尉爽快，江家的盐糖全供边军，不要都尉1两银子，只求2换。送上门的刀，我得攥住刀柄。哪2换？1换大米、铁器、棉布，咱流放之人买不到这些过冬防风沙的物资，只能仰仗边军的路子。2换，我用这源源不断的盐糖换都尉一句话，换我江家，换整个枯沙屯这制盐制糖的营道，在这片地界上干干净净、太太平平。好一个江家姑娘！明日起，派人赶车去大营拉米和铁，往后在沙洲地界，谁敢动江家的盐罐、糖罐，让他先来问问我萧野手里的刀。伞有了，接下来该让这把伞舍不得收。王伯，按这图用最精的熟铁给我冷怼马掌和1杯甲片。萧队送了厚礼，来而不往非礼也，这份回礼得砸在他心科上。这甲片薄却韧，比军中扎布甲轻3成，刀劈不透。这马赏带齿，戈壁碎石、冰滩、战马都不打滑。这2样若装备先锋齐营，战力至少翻倍。都尉好眼力，这是心法冷锻反复淬火制的，图纸我送给边军，算谢都尉的庇护之恩。江之河，你可知你拿出的这些东西，搁在京里，足以让你封侯，也足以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才死死攥住都尉这把伞，只要伞够大，谁也淋不湿我。我萧野的伞，只遮我想护的人，有这虎符，沙洲边军3万，你尽可要钱。伞成了刀，从今往后，这戈壁上我能放开手脚。白哉来了！黑风裹雪，山屯戒备，拿石头压我血！别拿石头压，风一卷，石头砸下来要人命！丫头，不压着，不压着，无权的散架！普通土棚扛不住这一场，这是白灾里最毒的黑灾，风雪夹着沙，能把人和牲口一起冻埋。都听我的，拿萧都尉换给咱的铁斧，去红柳梁砍最粗的斩！都愣着干啥？江家那座怪物烧毁黑风都没塌，听他的，砍了！再去后山割最韧的野葛藤，编成网，像渔网一样十字交叉罩住屋顶，4脚死死绑进地基柱子。命没了，要粮做什么？米子我江家库里有，活下来，管够！妇人小孩先进大屋，壮劳力2人一组，把走不动的老人、病人背进去。郭叔，清点人头，少一个喊一声。1户、2户，东头老李家齐了。西头，娘，您领着石头先进去，扶好门盘。东头不把赵阿婆还没来。郭叔，拿粗绳。是和你疯了，这不能把人卷飞。1、2，起！至于，枪要塌了，躲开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走！这只手攥得比虎符还紧。土棚活下来了，全屯都活下来了。土棚扛不住沙洲的白灾，回大营调300精锐，贼立的抚恤，所有塌屋全按江姑娘这架空屋的图纸重建。5日之内，我要枯沙屯人人有不怕风雪的新屋。萧都尉，这怎么使的？边军的刀能杀马匪，边军的斧自然也能给百姓盖家，有何使不得？既然都尉借了精兵，屯里壮劳力都留下，听军爷调遣。
剩下的复肉，跟我来。白灾卷来的不是灾，是天降的肉山。可天一回暖，半天就臭。谁说要烂在这儿？都带上刀和咱熬的精盐，今天把这一滩灾变成吃一冬的宝。谁说要一顿吃完？跟我学，肉别下水洗，水一沾就坏得快。剖开掏净，把咱熬的精盐里里外外揉到透，一丝缝都别漏。抹这么多盐，不咸的没法吃。吃前拿水泡半个时辰，咸味就回来了，肉还更香。揉透了挂上架，趁着灾后的烈风毒日头，3天就干。腌透的肉搁阴凉处，放到开春都坏不了。对，今年这一架肉就是咱全屯过冬的底气。往后再来白灾，咱不慌。屋里有粮，架上有肉，炉里有火。诸位，戈壁苦寒，多吃点。好手艺，火候极佳。都尉吃得惯就好。1月前你给我那桶黑粘的东西，我让人涂在了边军最快一匹踏雪的马掌和车轴上。防裂耐磨的料子试出来了。秋深，正是马匪最猖的时候。今早按哨报，有一伙杀鬼马匪劫了百里外的商队，正想从黑风口逃。往年咱的战马追不上，他们的马快，往年咱的战马追不上。所以您今天把上了那料子的先锋琴放出去了。你自己看。风向要变了。追上了，至少比往日快30%。对，神了！江姑娘的防裂料子，让咱的马蹄和车球跟换了筋骨一样，往后再不用吃追不上的鳖了。江之河，从今日起，只要我萧雅在这沙州一日，这大燕乃至天下，谁敢动你江家一根汗毛，便是与我沙州3万边军为敌，至死方休。有了这句话，这戈壁上我那座商业帝国可以放开手脚去取气了。都尉，工坊日夜开工，风干肉、血盐、白糖，把3座新库都堆满了。我想把头一批货走商路送去凉州，那儿有大英的巨树，还有西域来的胡商，咱的白糖在那边能卖出天价。好，我从辎重营拨一支退役的驼队，车队给你，挂边军的暗旗。但你们是流放之身，无诏不得离屯。我让周校尉充大掌柜，带兵压队去凉州，替你出面。多谢都尉。头批货的利，边军占30%，余下归江家。如何？不必给边军分恒，你那防裂料子给军中省下的马匹和修车银子已是天价。本将倒要看看你能把这戈壁折腾出个什么花样。拔丝米糕出锅，外头脆的像冰茶，里头软的像云，这白糖熬的丝绝了！周将军，江家人出不去，这趟全仰望您。这册字里写了底价，还有一套法子，您得记死。姑娘，咱货这么好，到了凉州摆出来不就抢着买了？还要啥法子？货越好，越不能一下全量。记3句话，第1句先调。到了凉州，别开铺，先在最大的酒楼摆一桌席，每位东家面前只上1小盅白糖炖的奶酪，让他们尝，不让他们买。尝了不卖，那不馋死他们？要的就是馋。第2句后放，等他们问到第3回，您才松口，说货是好，今年统共这一批。第3句叫价，谁也别单卖，摆出来让他们自己抬，一人加1文，您就添一句，还有没有更高的？记住，您越不急，他们越急。我懂了，这叫拿一把火烧他们自己的心。还有一条最要紧，盐和肉干别跟糖一块卖，糖是钩子，把人调来了，盐和肉干打包搭出去，1两都别剩。这个别生。姑娘放心，都尉吩咐了，这趟我就是你手底下的周掌柜，给您办得漂漂亮。姑娘，神了！您那套法子绝了！别急，慢慢说。我照册子来，
头一晚在凉州最大的望西楼摆席，给各商行东家、胡商一人就上那么一小盅白糖炖的奶酪。那帮人一尝，眼珠子都直了，当场就问哪儿买。我说不卖，今儿只请尝。他们急了，可不是嘛，一个个急得直跺脚，就盼着咱们开门呢。我估摸着第二天一早就堵在咱们客栈门口。哈哈哈哈！何止急，第二天堵着我客栈门口问，我才松口。货少，说货少，今年统共这一批。好家伙，一个本地盐商先帮您报了底价的2倍，话音未落，一个西域大胡商直接抬到5倍。我照您说的添了句，还有没有更高的？那胡商一咬牙，竟报到了10倍，整批白糖被他一口包宽。盐和肉干呢？按您说的，搭着出。卖糖的得连盐带肉干一起拿，谁不拿就不卖糖给他。结果盐和肉干渣都没剩。除了这1万两白银，我还照您单子换回3车货，1000匹棉布，5000斤精铁矿，够全屯吃1年的精米，还有您点名要的耐旱速熟的枣穗麦种、戈壁棉种和各样菜籽。哎呦，郭叔，醒醒！老天爷，老汉活快60年，做梦都没见过这么多真金白银。志和，你做到了。为父当年在朝堂上天天喊藏污于民，却一回都没真做到。真正的硬仗，现在才刚开始。郭叔，先别急着乐，把屯里所有石匠、铁匠都叫来，咱要在屯后空地上砌一座大高炉。高炉？打铁那种炉子？比那大得多，热得多。用耐火黄泥和耐火砖垒一座1丈多高、肚大口小的炉子，旁边加水力或处理拉的大风桑，拼命鼓风。寻常铁匠炉只能把铁烧红了打，我要的是能把铁矿石彻底化成铁水的土高炉。点火，拉风箱。神仙火，这是能化万物的神仙火啊！王伯，趁热打铁，头一样，打这个曲原梨。这神梨一天能开3倍荒。乡亲们，沙洲日头足，温差大，最宜种棉和枣穗麦。这枣穗麦耐旱不挑地，下种到收身才50-60天，入冬前就能收头一茬新粮。这棉花纺成线织成布，就是过冬的命，也是换钱的硬货。世上竟有如此长势稀有的庄稼！都尉，这才1个月不到，这姑娘是会仙术，大冬天的地里长的是啥？你不仅会制糖熬盐，还懂冶铁、农桑。小打小闹，今日请都尉来是兑现上回的承诺。头批货赚了钱，多亏您的人和驼队，这是给边军的回礼。这姑娘，这礼是不是轻了点儿？瞧着像挖土的铲，砍柴的刀。周将军，看好了。这铲边开了利刃，能当战斧劈砍；这一侧带锯齿，能锯断绳索、断木。短柄轻便，接战、近身都是绝世利器。装备给先锋营，战力还能再翻1倍。都尉好眼力，新高炉的精铁，反复锻打淬火制的，图纸送您，谢都尉庇护。江之和，你拿出的这些，搁在京里，足以封侯，也足以满门抄斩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才死死攥住都尉这把伞。伞够大，谁也淋不湿我。可我心里清楚，伞再大，也挡不住天上那道最毒的纸。罪臣江家接旨，着令江家即刻交出制盐制糖及防烈秘料之方，萧野拨出沙州历年所得70%充盈国库。江家3日后随杂件进京献宝，钦此。怎么，江姑娘，萧都尉还不谢恩？戈壁风沙大，江姑娘可得抓紧把秘方理好，随咱家回京享福啊！臣女叩谢隆恩，公公远道辛苦，臣女已在崖头最悲风的望沙楼备下接风宴，请公公一步，给臣女3日，将所有财物打点齐成，随您进京。哼，算你识相。之和，你到底在盘算什么？你真要随他们回京？
那胭脂阴狠，你若不想去，我有100种法子让他在沙洲地界上意外。天要收他，何必脏了你的手？杀钦差是诛九族的大罪，我怎舍得让你为我背反贼的名？你仔细看，今夜的风是不是停了？可这空气是不是闷得反常？风停，气闷，天发红，这是黑风暴，最毒的那种，黑霸天，最多几个时辰，一场100年不遇的特大黑风暴就要正面扑上沙洲。天劫！郑德海贪得无厌，我告诉他，江家最核心的金条和秘方，今夜会秘密运进望沙楼底下的石窖。他那多疑性子，并会带上所有心腹，亲自守在那崖头楼里，寸步不离。你是想人去杀他是谋逆，天来收他叫天谴。我要你借巡防的名义，今夜把全屯百姓转进大避风屋，驼队车马全撤进被封的深谷。至于郑工人，就让他在那毫无遮挡的崖头楼里，抱着10口宝箱，好好领教什么叫天威。你安心待在屋里，这出借天杀人的好戏，我陪你唱完。公公找着了10口大箱，沉得很，全锁着铁锁。好，那小贱人果然留了一手。什么进京献宝，明日一上路就把江家满门毒哑扔进戈壁喂狼。来人，砸锁！咱家要亲自清点。怎么回事？天黑了，一堵黑墙压过来了。逃！我高处逃！江之宇，你敢算计咱家？连具全尸都留不下，就算经历最老辣的仵作来验，这也只是一场天降黑灾，天怒难犯，谁也查不到江家头上。江之河，以前我只当你聪明，今日才知你一旦狠起来，比我这把刀还利。都尉，怕了？怕？我萧也从不知怕为何物，我只觉得这西北的天下，若有你我划地而治，才不枉此生。萧野的折子快马送进京，奏报钦差仪仗遭黑灾，全军覆没，江家下落不明，京里再无力西顾。这片绿起来的戈壁上，再没有任人宰割的流放罪人，只有一座羽翼渐丰，即将让天下侧目的丝路帝国，迎着朝阳扬鞭起航。